继续来看你的苗栗做肥仔的汤润青师傅，坚持用传统茶烧的方式来创作。虽然温度加歹控制，失败率嘛真悬，但是每一件作品的路虎甲纹路拢是独一无二的。每一届开窑拢有无同的惊喜。今仔日的看见台湾国宝师傅。 作品摆好，开始下茶。一般的传统血窑的那种火舌的刨的方式不一样。像咧古代古规煲，随时都爱监控边的温度变化。因不用传统下茶方式，就算是创作有30年的汤润青，也有真热我度掌握的因素。它因为加上了天然的木材的灰，还有还原的一些变化，所以它会产生很多我们 没办法预期的一些效果，到底长得怎么样？好，这次烧的效果就在我们预期当中啊，我要的效果都呈现。每一摆开窑拢是惊喜，这嘛是汤润青30年来坚持使用下茶方式来创作的原因。是所谓叫自然落灰而形成的那个色彩啊。 那它可以烧出我们在电窑跟瓦斯窑所不可预期烧出的一些效果。虽然伊作品拢无出色，也毋过会使烧出精彩的作品。就讲这个君主之争的灰气，作品烧出来差不多甲水流彩色同款，顶面的糖甲树瘤，更加是出名的雕塑手法，有真的学生要来教学。 老师的雕塑很棒，很厉害，而且，老师在教学这一块真的很厉害。他的学生目前有很多也都，的作品都卖得很好。学到很多元啊，因为从捏塑啊、拉胚或是上釉。 汤润青讲，伊拄开始咧创作的时，真少人伫用香茶的，也过最近是愈来愈时行。真欢喜讲，这款的传统手法重新搁活过来，即马只要学生要来学，伊拢袂看步，要将家己一生的功力甲经验传承落去。